接下来就交给你了，好吗？据我对你的了解，你可不是那种定情礼节的人。他都大成这样了，你想让我干嘛呀？我能干嘛？你能干什么呀？ 这不就是像我你教我的吗？就算在你眼里我是一流氓，我也有人格呀。也需要得到别人的尊重，对吗？那天晚上你把他送回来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样的。我记得上次我也搂过你，这回我又抱着你的女儿，你说这叫乱伦吗？你有病吧？你有病！接着，连谢你都不谢我一下。 你给我麻风气，怎么改这么快？难以相信。乖，听话，听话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等下一次啊。好了。 要不咱俩开一房，你看吧。啊，要不你当我的代驾。